finally 的，那边会唱完之后，其他人再一起做咔咔咔咔咔咔咔。它是一个 step， 它是先出去，回来之后刚好编起来，出去，然后4步，然后手跟身体都是 free， 随便你，然后帅也可以。或者是你有帽子，或者是你要拉外套随便你，但是 step 是要一样，所以 stop 完，唱完2句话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还有一个长音拉，拉的时候就是给大家弹性，就是如果你的位置还没有到的话，你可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如果你的位置已经很近了，你就可以拉个外套或者是做别的东西。5、6，没有。5、6完之后，大家再一起走2步，走 ，N 回，没有。好来，所以整段话是。